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刚才小弟晶晶。今天下午刮了北风，现在准备来海边赶海，期待有好的收获。现在我们出发。那这边都是一窝一窝的，全是有肉的。你看这里面这个圆锥螺子很大，把石头翻开，你看都是，我们就挑大的。贼多，捡不到蜡螺，捡这个也一样。你看这边都是一窝一窝的，大家有时间可以来这边找，这边螺特别多，我们这边最近资源比较好。你看圆锥螺这么大，你看这是自己吸附是上面的，这边都是，你看都是。这种螺也是有季节的。你看这下面一窝，全是，看一下有没有漏。
我拿这个，拿我的工具。这一窝你看都是有肉的，都拿走。现在鱼越来越大了，你看这里面一排都是圆锥螺，个都很大。换只手下去拿一下。哎，粪里面不好拿。你看3个，哎呀，太深了。这边我又发现一个圆锥螺，我跟大家讲一下怎么找这种圆锥螺，基本都藏在这种粪里面。一般一堆的话比较少，它都是1、2个的。这个不好弄，终于把它抠出来了。啊，下次要带那个长钩下来，短钩不好弄。你看这边也有，这边也有一个，都藏在这种粪里面的。你看，倒潮水的话都找得到。看下前面还有没有？你看这里面又有，螺贼多啊，都没人捡。这里面也有，这边这个缝隙里面可能摄像机拍不到，我看能不能拍得到。这里面一窝螺，不知道今天能不能弄得到。这一窝好几个。现在鱼越下越大，我们就上来了，又打雷了。你看雷声。今天预报有雷暴雨，我们现在就回去了，看一下收获就回去了。今天收获不多，你看这几只赤甲红，1、2、3、4、5只赤甲红。这只带高的，我等一下拿下去放生一下。今天就这种收获，然后这些圆锥螺都很大。现在雨越下越大，还好离家很近，现在就步行回去了。然后天上一直在打雷，今天晚上雨可能会很大。然后今天的话，那台机器哇，变成烂成那样，可能只值一堆废铁了。然后他们那艘船估计这次可能要损失个上万块，唉，对于渔民来说真是灾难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我们明天再见哦，拜拜。